选举到了就很多阴谋论嘛，像前几天不是有一位这个杜教授嘛，他说这个韩国瑜在出国前呢还写了一封信给吴主席，然后说要要求主席要征召他，现在就出来道歉说没有这回事情，要去高雄当志工啊。所以我想可能我们的同事他也想当志工，他想当志工他就早点讲，就到我们王世坚委员那边去当志工就好了啊。不过我觉得回到上一张图表，就是其实大家讲了很多的版本哈，我觉得就是我觉得这两边看起来其实都没有错。第一个，我觉得郭台铭他看起来是有强烈的意愿，他是要参选的。那当然，他的背后是跟吴主席，这个啊郝龙斌跟马英九前总统呢去邀请他出来选。我觉得这个为党举才都没有错，因为毕竟我们台湾现在的经济问题是很多人认为关心的。那郭董事长呢，我当刚世坚委员他有世坚议员他有提到，就是说什么同臭味。我可不可以很冒昧的打岔一下？因为已经有一个民调领先可以赢的，还为国举才干嘛？不是，我不是。你要先想到是前面哈，这个我们的国民党的初选机制已经有走了，你的公告已经有王院长跟这个朱立伦在走在前面，为什么卡住？就是因为有一个民调比较高的嘛。如果你的共同目标你是要为了胜选，你当然就要必须要考量更完整的。如果你按照现有的机制，没有郭台铭的话。就是现在跟这个韩国瑜的话，就是现在的王院长跟朱立伦前市长，包括周锡玮嘛。那如果按照现在的民调看起来，不管是对于民进党也好，或者是对上柯文哲，我们胜选的机会都不高。所以为什么大家在考量说应该要朝向一个最有可能胜选的人去走嘛？这就是我刚刚前面一提到说为什么吴敦义他其实很烧脑的原因在这里。但反观党国民党怎么做都是希望找出最好的，不像民进党现在初选乱是希望把最好的压下去。好，那我接着讲，就是说现在立刻就太烂，希望你们会有合作机会了，希望如此哈，希望如此。但我觉得就是说。我觉得郭董事长呢，他的成功呢，我觉得不能够用铜臭味来形容他，因为我觉得他从以前他的人生的背景，打工到全台的首富，到他对台湾的贡献，我觉得那是一个人值得给他肯定的，跟我们值得学习的，不能用铜臭味来这样讲他，甚至被这个柯文哲又这样消遣，我都很不认同。但是我觉得这两张图表显示的就是，我觉得如果国民党觉得说啊，那你可能我觉得马英九前总统跟郝龙斌觉得说啊，那如果你这个市长你也没有意愿参选的话，那郭台铭本身他过去就有考量要参选，那他又对经济又这么有贡献，是不是如果他愿意出来选，对台湾的经济有帮助？如果是站在这样的立场，我觉得为党举才没有不对。但是实际上右边这张图表就反映说，实际上在选举的时候，这几位我们的同志他其实讲得很清楚。这几天我们自己在地方上，我们开始去问了很多的百姓，就是说如果我们的郭董事长出来选，因为他其实是南投女婿嘛，他出来选我们也可以接受啊。那我们去问地方的百姓，你们怎么看？那实际上我觉得刚刚惠文雄也好，或者是我都有讲到，就是韩粉他实际上是很难转变的，他就有点像是说，你到底老婆跟这个妈妈掉到海里面，你要那就救哪一个？他很难抉择。这个例子也很奇怪，就有的人就说没有这么难呐。他觉得他可以，两个人都救。如果两个，那主持人你要不要回答一下？那个老公跟小孩掉下去，你要救谁？你不用问他这个问题了，他都没很难。我的意思是说，有的人对他来讲，他觉得说，如果两个要我选择的话，他觉得就是。如果韩国瑜不选，我也可以选择郭台铭。但大多数的人，我自己在地方上这两天这样听，大多数人还是觉得应该要韩国瑜的原因，是因为他接地气。那为什么选举这样，大家就觉得说韩国瑜带着国民党这样一路上来打起这一仗？那现在国民党现在我们党中央的某些的做法，会觉得说好像我们对于韩国瑜好像有点。不要说背弃他啦，但是就觉得说总是觉得他受委屈的。但我总是就觉得说，这个的地方的选举压力跟现在看起来的经济的政策应该如何的配合，这个我觉得最后我们的吴敦义主席能够寻求出一个最好的方式的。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两边他是也有他考量的道理，并不是说一定是不同的啦，只是说地方上面临到这次要回归到要选举的时候呢，就真的要考量到我们的郭董事长他是有他的霸气，但是政治呢他又不能够纯粹都是那么的霸气，他有时候你民进党你软的来我要硬的去啊，你硬着来我要软的去啊，这在彼此的攻防上面会有很多的不同的诀窍。那这个就要完全要看郭董事长他参选之后他的整体的他的柔软度，还有包括他的决心，以及他整体的应变跟他的整个包括的他的应该是说政治的白皮书应该怎么写，那个又要看他自己后续的拿捏，因为他毕竟没有选过去，我们现在没有办法
办法去评论他，但就他个人的成就跟对台湾的贡献，我觉得都应该给予肯定的。基本上小段那个推论也不是完全没有道理啊，初看其实大家认为说这个可能性还蛮高的，包括范教授所说的，其实我们大约都有耳闻呐哈。不过以现在整个国民党的情势跟问题来看的话，你看之前的那个拱韩大戏哈，一波一波的上演，不论是党员的那个基层民众的联署超过60000份，党代表联署说要超过13000，还有包括公职初选的时候跟他联名挂在一起，或者是市议会的联署等等，一大堆都在拱韩。可是问题是说，为什么一直有人在拱韩？难道韩完全都没有机会？如果韩很清楚的讲说我都不想选的话，这些人应该很早就不会再拱韩了。那为什么会让人家觉得韩好像有想选，好像似乎还是有意要选？就是韩他所讲了，韩国讲什么话？刚刚讲了，以前三位总统啊都把台湾的经济搞砸了等等，类似这样，他们讲那非常高位的这种说法，让人家觉得他好像有意思要选，所以弄到后来，现在他又要讲说他2020他没有意愿，这不是很奇怪吗？你不觉得韩国瑜有矛盾吗？他所讲的语言听起来好像都是想要选总统，可是呢，问他有没有意愿，他又说他没有意愿，就基本上他是在聊群众还是在做什么？我老实讲看不清楚。如果推论而言啊，严格来说，除非有一种可能性啊，除非有一种可能性，他都不要主动想要参加任何的初选，他只要被动的被征召了。就像赖教授刚刚所讲的，或许整个国民党唯一解套的方式是如此，提名办法底下其实有不同的方法，征召也是个方法，初选是个方法，初选让大家来进驻，征召其实基本上是党中央是做一个全然的主导嘛，它是一个全然的主导的情况底下，它也不用太多的主动啊，它只要有党中央定定一个规格，说啊，我就决定通过内部的程序，这个可以用征召来替代所有之前的方法，以前的都不算，接下来就用100%的民调，而且用征召了，不用主动的初选模式，它只要确定了这个流程，过了这个程序，它用这种方法来做解决，除非有这种方式，才能真正解决韩国瑜内心所讲的问题嘛。那确实啦，拉回来刚刚那个徐有元讲说啊，那个民进党到底是谁，其实民进党不至于说也想说要推出一个相对弱的人来打相对很强的人啊，所有的政党都会想要挑出最强的人选，不然的话立委怎么办？现实来说，2020不只是总统大选而已，所以民进党现阶段来而言，现阶段也不是说没有问题，民进党应该趁着国民党现在乱的时候，本来是3-4个人选，现在变4个或5个人在选的时候，趁着国民党在乱的时候，民进党要赶快抵定。民进党如果没有赶快抵定，民进党要抵定什么？民进党要抵定后面有几个东西。第一个，到底要不要办政见或辩论，政见或辩论是要用什么样的格式，要赶快定调。第二个呢，什么时候要民调？第三个，民调的方式是什么？所以说基本上民进党的初选的制度依然是按照这种方式在走，依然按照这种方式在走的情况底下，应该民进党内部的这种制度的一个不确定因素应该让它降到最低。如果民进党在这个时候还没有赶快把它降到最低的话，国民党一直持续乱的话，真的就会好到前一段时间去看杜鹃花那一个人，礼拜一的自由时报，大家都知道他看杜鹃花嘛？对，还骂人了。这个是自由时报的3版头条说，韩国要黄袍加身呢没那么容易，说韩国是按摩浴缸，王金平是个古井，写了一大篇，这个写了一大篇。结果后来呢，这个王金平拿去接受友台的专访，王金平他澄清了，他说不是我的幕僚讲的，不是我的幕，他已经问过他是我幕僚，不是他的幕僚讲的。那为什么要有人假借王的幕僚？那请问 NCC 这要不要罚20万？啊 ，NCC 管不到报纸，我是故意的哈。那这新闻是什么？谁掰的？怎么可能做到三版头条？因为伟汉也是。那这有没有符合这个传播假新闻关3年的标准？这不是 NCC 管，但是这已经是要入法了嘛？对，行政院因为会昨天通过而已，还没送立法院哦。还没是不是？还没。那不涉及既往，应该不涉及既往吗？你确定？所以不能，法律本来就不涉及，除了年金改革之外哈，所以。观众朋友，你可以知道说这个是假新闻。好，你看韩国瑜说什么按摩浴缸，然后你看那天政论节目怎么谈的哈。另外呢，这是昨天的这个联合报，好，他说哦，什么郭台铭什么参选什么，里面他写了一段，因为字比较小，我放大给大家看哈。他说啊，郭台铭决定参选，告诉党中央之后，吴敦义坐镇中央党部。他说啊，郭台铭决定参选，告诉党中央之后，吴敦义坐镇中央党部，郝龙斌居间联系。所以我刚打岔，这个许淑浩委员的意思是说，我不晓得你们党中央在想什么。当郭台铭起心动念的时候，你看讲说，贵党韩国瑜的民调都领先呢、啊，你给我挑出来，意思在哪里？所以主持人，我怀疑的是吴敦义，包括吴敦义在内，吴敦义、马英九跟郝龙斌，你们给的郭台铭什么样的建议？
还说来来来，你来你来你来登记，你来你来中常会，我来帮你安排，我来帮你处理什么什么党员啊、党籍、党权什么荣誉状什么的。我真的很好奇这几个人在想什么。你说主动还是被动吗？不是，我的意思说，你们应该劝郭台铭说买了一定有够多啊啦。啊，单韩国的美国等啊，要那个征兆都无代志，你莫过乱啊，应该是要这样才对。你看我多善良哈，你看联合报特稿写哈，都是按剧本演出啊。这联合报特稿下来，所以你爱看中常会那边什么什么啊，什么什么鞠躬，都是照剧本演出啊。永清，不要被人家牵了，是剧本啊，我们是看戏的啊。主持人，我补充一下我的结论哈，其实2011年有个活动叫做占领华尔街啊，那是从阿拉伯之春衍生回来的哈。当时有一个口号就是说99%的人的财富集中在1%，好，这当时一个比喻的哈。这是事实。对，好，美国的那郭台铭呢，他曾经是99%。他是白手起家做欧趣委，可是他现在是1%啊！我的结论在这边哈。韩国瑜以前是99%，他现在还是99%。他并没有在当选了高雄市长之后他就变了，他还是一样的接地气，一样是土包子啊。这个就是我想挺他的原因呐、啊。他曾经是99%，现在还是99%，他没有变啊。我们是观察一个人，他做了3个多月还是一样。他为什么的民调没有掉下来？他的网络声量为什么维持在高档？就是他在高雄市长任内做的事情，获得大家肯定嘛？大家检验说，哎呀，你有good啊不？哈，你有偷懒不？啊，你的表现啊，那个东西是无形之中累积起来。所以我刚才讲说，主持人，我一阵好奇，那吴敦义、马英九、郝龙斌，当你们知道郭台铭起心动念要选的时候，你们应该做的事情是什么？是不是应该跟我讲的一样，说，哎，贵档哎，能行够开杠起来哈？我给你分析这个选情哦，蓝绿这样，你应该是劝郭台铭不要跳下来才对。如果你真的是为了国民党好，你应该跟郭台铭说：“哎，某个短啊，嘿，朱立伦跟王金平，我都处理不了，你给我来。”你怎么会现在？哎，那我来帮你安排，通通帮你处理好了，你赶快进来，那个就乱掉了。可能建立欣喜吧，就是手上有的牌越多越好，多一张比较好。显然有些人对韩国瑜是不满的，我说国民党的高层。我们难过的地方是在于说，九合一选举的时候，我想全台湾都有共识。不管是这个蓝营的中间选民，或是绿营的，其实都有个共识，都认定说这一次民进党的大败，其实是国民党的大胜，其实是一人救全党，所以他不只是让县市长能够这样子击败对手，然后让这个议员们也都能够这样击败对手，其实大家都感受到说，哎，确实是一人救全党，就是寒流刮起来的时候产生这么大的效能，让国民党的士气大振。那我为什么会说我们难过的地方是在于一个对党有贡献的人，那党中央的这些老人们要这样子去卡他，要这样子去处理他，哦，那坦白说，我们内心里面，我的内心里面是觉得很不舍了，就是说，马英九你够老的了，你也69岁了。哦，可以退下来了，也就是说，这些老人们其实都可以退下来，让国民党的中生代，你看看民进党多年轻啊，就让国民党的中生代他们有机会来主导一个政党，你们退到二线里面，那么去看一看，给他一点点意见就好，不要再跳到第一线。我觉得用这样的一种权力斗争的方法去斗一个对于国民党有贡献的一个草根性的人，我把它称之为政治暴发户了。那么一个政治暴发户这么短的时间内突然间拥有这一切，你们觉得不舒服？对，我觉得你们觉得不舒服是你的事情，可是问题是广大的台湾，我们很舒服啊。对啊，问题是广大的台湾的，就是不管是蓝营的基层、中间选民的基层，内心里面其实是高兴的。广大的台湾的，就是不管是蓝营的基层、中间选民的基层，内心里面其实是高兴的，是开心的。那怎么你们党中央的这些老人跟下面的这么不接地气，还要去搞这个权力斗争，这样去处理一个对党有贡献的人？坦白说，我们是在旁边看，看的是不忍心的。我也是四连党员嘛，但是你要恢复党权或是党籍吗？不，我只要缴了，那我的党龄是不是变成40年？你有荣誉状吗？没有，我也没有4500万，那么穷。闲话家常，闲话家常，每个议题都要来说一点啊。但我觉得，身为一个台北市长，好像不是这么的适当啊。尤其其实各党本来就有它应有的竞争跟模式，我觉得应该大家都要乐见啊。那只是我们刚刚讲到，其实吴敦义主席真的除了厉害以外，他也真的要展现最后的决心，怎么让国民党更团结哦。因为目前看来，可能大家韩粉对于吴主席还是有很大的妄谈哦，甚至大家某些猜测说，吴主席根本是要卡韩。那怎么样再重新调整一下他的态度，能够符合大家真正的需求，这是真正的问题。但民进党也有自己的问题啦。
民党我们还是希望说能共同推出，两个人一起一加一能够大于二哦。蔡来说。对，我觉得我个人还是支持能够蔡来配的。哎，之前哦，大家一直在说民进党会不会把初选延后，会不会改初选规则？大家都说不会，不会，不会。现在是程序延后。对，程序延后。那现在我们又要问说，那民进党会不会有民调？你们刚刚又一直说不会，不会，不会。我们党的规则是有政见或辩论加民调。郭委员是说会啦。对他，那你他说会，那会不会最后又没有？对啊，现在目前的办法就是又会有民调。那之前目前的办法也不会延后啊。程序上会有民调，他基本上党基本上内部的一个概念上，之前说要改游戏规则是没有民或者是终止民调，终止民调冲击是最大的嘛，或者改变那个规则是冲击是次的，那最低的其实是延后，所以说后来选择一个最轻的伤害只有小，是采取延后方式，所以党基本上内部的一个共识，至少那一天中执会或协调小组来说，都是倾向于说延后把伤害最小的，所以说不至于终止或者更改，而且延后这件事。事情都没有告知双方的当事人，也就是说呢，两个人都被决定了，不论蔡或赖都是被决定的。嘿，对，郭委员，可是问题是做了民调之后，赖清德会赢啊。基本上目前为止，就数字上的统计来说的话，蓝营确实是韩国瑜目前我看到的数字。他是问说赖清德的民调会赢蔡英文？绿的部分是，所以蔡总统不想做民调的原因在这里，因为做民调他会输啊。绿做了民调他会输？不是，你再发了我一篇，我再讲一遍，就是说。蔡总统不愿意做民调，就是因为做了民调之后，赖清德会赢蔡英文啊。依照目前党的制度，党的制度的走法就是以走民调的方式在做进行的。那撇那个对比式跟互比式，其实还有讨论的空间呐。其实因为现阶段那个国民党人选呢还没出来。郭委员，我再查一句，因为对不起，就我认为对比式互比式都是赖清德赢的。基本上就我得知的数字也应该如此，但是问题是党的游戏规则基本上。对比或互比都要经过不同的要件。一个呢，如果说你要对比的话，除非是两个候选人都同意；二来呢，除非是国民党有很清楚的一个候选人才采取对比啊。前提要件要出来，但是这两个前提要件目前都不存在。互比是因为互比是基本上相差一般的差距会比较大。那以前国民党、民进党其实有经过一次对比式的民调，因为那时候是马英九在任，2012，所以说那很清楚，就是马英九就是一个很清楚的一个候选人。